正展开世界巡演的女神田馥甄，母亲节前夕赴昆明开唱，一连带来多首脍炙人口的歌曲，让粉丝听得如痴如醉。不过她却透过脸书表示，有几首歌曲是大魔王之歌，事前一直在考虑是否要演唱，怕自己无法完美诠释，会在舞台上溃堤。 Hebe 一直不愿意唱的歌就是《时间都去哪儿了》和《鲁冰花》的组曲。她透露，这样的歌词，这样的亲子对话，从认识他到练团到彩排，从来没有一次能成功防守情绪溃堤，害怕自己在台上泪腺失守，无法完整表达歌曲。虽然准备好的歌单一度被他抽掉，但同事不断鼓励才挽回这主曲。Hebe谦虚地说，情绪太满，表现差强人意，还有进步空间，只是想献给天下伟大母亲的祝福，是真心且饱满的。